Hello，大家国庆节快乐哈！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去分享一下怎么去看链上的一些资产和监控一些钱包。那上一集视频呢，就和大家聊了一下这个 K 线啊，还有一些这种找土狗的一些工具。那怎么去审计这个合约？那如果没有看到上一集视频的话呢，大家可以去翻一下上面一集的视频。那这一集视频呢，就可以去看一下钱包监控啊、可视化呀、追踪啊，包括还有一些钱包的一些授权。那如果你是有饭的粉丝，一定要给我们的视频点个赞哈，然后打开你的小铃铛，然后给我们的加粉吧。就是其实挺难的，我觉得在油管上面还挺难的，就是推特上很多东西讲不了，所以我们只能在油管上来去说这些东西啊。然后如果还没有关注小范同学的推特的话呢，也去关注一下小范同学的推特，然后关注一下大鱼的推特哈。引领 JK 计算的未来 ，Saisk 为您加速。本节目由 Saisk 冠名播出。OK， 那我们言归正传，就去看一下下面这一集视频，和大家聊一些我们的一些情况哈。那首先和大家说的是，第一个产品叫做这个叫 DBank 哈。那 DBank 的这个产品的话呢，它是可以去看你的这个资产的情况。就小范其实钱包有挺多的哈，然后但实际上你不知道你的钱包里面有多少钱，对吧？然后我们可以用这个 DBank 的话呢，可以去看，在左边这个地方呢，那可以看到我的这个钱包里面有哪些资产啊？你看我这钱包里面有7902啊，那我在以太坊有这么多钱啊，每条链上都会有一些数据哈，就是我会放一些东西，这也是小范经常交易的一个钱包。然后这个钱包的话呢，它做了哪些交易对啊，然后去做了什么样的一些事情啊，都可以看到。那这边是主要我之前撸空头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钱包哈。那现在就空头已经好像没什么肉吃了哈，然后还没有把这个钱把它归拢，也等到那个牛市来的时候再去做吧。那这个 DBank 的这个工具的话呢，就可以帮你去分享一下你的钱在什么地方，你去怎么去把它归集啊，这是非常不错的。而且你如果知道其他人的钱包，你也是可以去看的。那这个是我的钱包，你也可以去看到其他人的一些钱包哈。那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去随便找一个人，比如说刚刚有人买入了这个，我们可以点一下他，点这个交易者。然后这边有一个 from 看到没有我们点一下这个 copy 一下这个地址，然后直接在这里把它输入一下，在这里复制连贴。你看这个钱包，的话呢，它有22个以太坊，看到没有？它有22个以太坊啊，那它没有其他的一些信息，它就是一个新的一个钱包啊，就只是做了这个买这个活星辰哈。OK， 然后第二个的话呢，这个其实也是一样的一个情况哈，然后我们可以打开来去看一下。那这个钱包的话呢，就是为什么人家会说有什么聪明钱啊，然后他们是怎么样？其实你如果知道某些这种链上他们的一些他们的钱包公开的一些钱包，就是你可以去看到他的一些操作的一些情况。那这个是小范同学的一个钱包哈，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的一些交易的一些情况大概是怎么样子，然后我的一些资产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些分布的一些情况其实跟那个 DBank 很像哈。那这边的话呢，它会把你这个历史的一些情况，你就会把它罗列出来。比如说我充了这个那个火星辰然后我把它买入卖出的一些记录然后我的这个链上的一些行为都可以看得到很清楚。那如果你知道一些大佬的一些钱包的话呢，你也可以把它输入进去比如说刚刚这个人，我们追踪到了这个人，然后你也看到他的一些历史的一些情况，你看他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一些事情你可以把它查得很清楚所以区块链是非常的公平的，也会比较透明然后再过来的话呢，这是一个那个数据化可视的一个图表点开来可以看一下。那这边的话呢，它会根据一些代币的一些情况，然后你可以去看它的一些行为。那比如说它新增的这个我们去看一下，它是这种可视化的，你看到没有？它是一个图，就是它不同钱包之间在互转之类的。然后你可以点，比如说这个是从哪里到哪个地方，你可以去监控就是说你根据这其实只是一个链上的一个数据，你要是知道某些大佬的钱包，你可以去监控他们的一些钱包的一些情况，那你可以看到他们的一些流向和一些动作那这个可视化的这个图的话呢，就非常的舒服，就可以看到比如说这3个人是怎么弄，你可以把它挪过来挪过去然后呢，那你可以看一下，比如说我看一下，比如说这个死币吧你看这是他们怎么去动的。那这个是从那个 capital.com 它这个钱包然后出来到这个位置那这个钱包是怎么样子去移动的，你可以用这个图去看。然后再过来的话呢，这个是非常关键那这个是重点跟大家说一下的，这是阿卡姆的一个链上的一个行为我们点开来看一下。
这个工具非常的好用，真的非常的好用，而且它不是，我觉得它的这个免费版就已经够用的了哈。那你可以去注册一下，然后你注册完了以后呢，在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前面的一个这个面板，那这个面板上面你可以看到它有一个这个流动性的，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情况和热门的一些代币的一些情况，包括一些链上的一些行为。那其实我们怎么去看呢？我们看这个看板系统，那看板系统的话呢，你看这边有一些这个比特币的，然后那个 ETF 的就是我们看这个大的这个交易所不是流出吗？就是我们去分析说，哎，哪个贝莱德是不是有买了这个比特币啊？他有没有卖出啊？你其实也可以通过这个去查看啊。然后不同的链上的一些信息。那我们还是回到这个，比如说火星城的这个情况，我们点它的这个那个钱包的这个合约，我们可以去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内容。你看这边就可以查到这个火星城它的这个地址的一些情况然后它的主要的一些内容也会在这个地方。我们还是找小范的一个钱包吧。你可以看到小范的一些钱包，我的一些资产的一些情况大概是怎么样子然后我的这个转账的一些次数然后我的这个历史的记录大概是怎么样，盈亏大概是怎么样，也可以看得很清楚然后在这个看板的话呢，其实我们主要还是想去看一些这个大的一些项目小的项目不一定看得过来，但是这种大的这种项目的话呢，就是大的代币的话呢，会让你会分析的会比较到位然后比如说我们直接输入它的这个代币的名称，我们就输那个OP 吧比如说这个代币。那这个代币的话呢，它的这个的情况就是它的整个市场的这个就是它的那个流通盘大概是怎么样子。然后这边有个可视化在右边可以看到右边有个可视化。那这边的话呢，它会生成整个关于这个代币的一些内容你可以去把它动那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地址？然后这可能是一个很有名气的一个人，大概是怎么样子他的一些情况是怎么样子然后我们再输一个嘛，比如说输个 Arbitrum， 你看 Arbitrum 的一些情况，然后点这个可视化，你看这边内容也很多就是不同的交易所之类的，看到没有你可以看它的一些这种情况。当然这个你必须得要那个对这些项目还是要把控度比较高就是知道它的那个动作是怎么样子。你要知道他做这个动作是什么含义然后他这个项目的这个把控度还要根据这些数据一个月去分析的，就不是说你看了以后你就马上能判断出来，你要结合很多数据去看的余额是什么样子，它的一些流通持仓历史的一些数据，盈亏包括这边都是包括 ARB 的一些情况是这样子。然后还有它其实还有可以做那个。我看一下，有一些警报，它可以去创建一些警报，比如说哪些大的一些这种项目比如说它移动比如说像门头沟吧，比如说这边我说的，你看，比如说像这个门头沟，我们可以点开来看一下门头沟的这个赔付就是大家知道那个，你看之前它门头沟只要一赔付一卖，整个行情都会往下走嘛，是不是？你可以看到的这边，那你就可以去给它去做那个创建这个警报，然后会通过那个TG 你可以通过 TG Telegram 通过 TG 然后去给你去做一些报警。那你发现它那个门头沟只要它一动那你就马上知道可能这个币价会往下跌然后还有呢就是这个包括还有这个灰度他们的这个比特币的这种流通流动大概是怎么样子也是可以查得到的。那这个我觉得可以专门做一期视频和大家详细的去聊一下Arkham的这个工具怎么来去使用然后这边 Nathan 的这个话也是一样它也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监控的一个软件。那这个软件的话呢，也是可以看到那个不同的一些代币的一些它的一些流通的一些情况，它从哪转到哪，然后它的一些这个交易的一些情况，其实也差不多我们随便点开一个吧，比如说点开这个 Uni 你看到这个 Uni 的一些它的一些走势图可以把它翻译成中文，可以看一下然后它的这些持仓谁买了，然后有谁在交易等等之类的都有。然后再过来的话呢，这个是这个刚刚已经讲过了把它删掉，重复了。然后这个的话呢，
这个的话呢是那个爆仓的一些信息的一些资料哈，然后你看到这个比特币的 ETF， 那你看这个贝莱德啊，还有 GBTC 啊、灰度啊，那他们的这个持仓的一些情况大概是怎么样子？它市值啊有没有你看这个流入流出的一个情况，你看这2天的话呢是他们你看都在买，看到没有 ？GBTC 啊、IBIT 啊他们都在买入，看到没有？买入比特币，然后有些在卖啊，有些在卖啊，流入流出，看到没有？啊，那这个也是非常好哈。然后以太坊的啊，你可以看得很清楚。你看以太坊这个灰度就卖的比较多，27号的时候卖了很多啊。ETHE 哈，什么叫 ETHE 啊？搞不懂哈。OK， 那个还有一个的话呢，就是这个也很重要哈，就是你的那个钱包的一个审计，就是你在冲土狗出的很多的时候，如果你不是在很正规的一些网站啊去冲土狗的话呢，那你可能对你的钱包呢，肯定是不是授权了哪些这种代币，它会不会有问题哈？那你就可以通过这个授权钱包，你就可以去检查一下，比如说像我的这个，我可以去检查一下。那我的这个钱包的话呢，我授权了，比如说授权了无限金额，那我可以去把它改一下，那我可以把它改成我不需要这么大。那我比如说 USDC 授权了，当时做了什么事情啊，都很清楚哈。你可以把它改了，就是有比如说像这有问题的，你可以把它去改一下啊。就让你的这个授权的金额变小，或者是不给他授权啊，就是这样子啊。如果有问题的话呢，他会给你去做一些提醒的，然后他也支持 EVM 这样几条链，你可以去不同的去测试一下。OK， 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然后我们今天主要是和大家聊了一下这个钱包的一些监控啊、资产啊、可视化呀、链上的一些追踪啊等等这样的一些信息。那如果觉得有一番的视频不错的话呢，也给我们点订阅、点赞啊，然后你们给我们点赞和订阅也是有饭做视频最大的一个动力。然后还没有关注大鱼的那个推特的话呢，然后去关注一下啊，包括那个小范同学的这个推特。那我们其实也是会分享一些信息，然后也会分享一些好看的图片啊，然后给到大家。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拜拜。